丫丫，你干嘛？哎呀呀！哎呀呀！哎呀呀！丫丫，他是什么人？哎呀呀！哎呀呀！哎呀呀！这个人我认识。哎呀呀！哎呀呀！不可能啊，我从来没有见过他。哎呀呀！哎呀呀！哎呀呀！丫丫。他难道是？不可能！哎呀呀！不可能！不错，你猜的一点也不错。你知道我在猜什么吗？你心里不是在猜是阿翔吗？不是，我根本不是猜阿翔，不是。哼，不信的话，你可以问雅雅。雅雅，他是阿翔吗？他不是阿翔，他是一个怪人，他不是阿翔，他不是阿翔。仙仙可以是一头狼，阿翔为什么不能是怪人呢？你胡说，你胡说，你胡说！你忘了，雅雅昨天深夜拉着你和王子殿下赶到刑场，他的目的是什么？我怎么没想到？哎呀！我怎么没想到？我怎么没想到？哎呀呀！阿翔，阿翔，阿翔！雅雅带你们到刑场的目的，就是要你们去救阿翔，让他免受死刑。哼，可惜啊，你根本猜不到雅雅的意思，看着阿翔一刀。一刀的被割死，不要说了，不要说了，不要说了。看着你的好朋友死在你的面前，居然不救他，你真是残忍哦！阿翔，你就是死啊，你也死不瞑目啊！阿翔，雅雅，阿翔，雅雅，阿翔，哎呀呀，阿翔。哎呀呀！阿翔，阿翔！哎呀呀！阿翔！我呀呀！阿翔，阿翔！就到了地府了，姑娘，你阳寿正旺，何必白白牺牲呢？过了奈何桥，我还能回得去吗？过了奈何桥，人就变成鬼了，永远回不来了。此地不能久留，你赶快回去。不，我好不容易找到了你，我再也不要离开你了。仙仙，你疯了你！这是第五案，快回去吧。阿翔，只要有你在的地方，处处都是天堂。仙仙，我求求你，赶快回去，回去。阿翔。没有任何事情可以阻止我跟你的感情。仙仙，不要，
不要过来！阿强，珍珍，阿强，让我过来！珍珍，不要，回去，回去，回去啊！不，珍珍，你。珍珍，阿翔，你怎么那么傻？怎么那么傻？只要能跟你在一起，我什么都不怕，我什么都不要。珍珍，珍珍，快快快！桥不见了，姐姐，你回不去，你回不去了。阿翔，我说过，我生生世世，我都要跟你在一起。谢谢。你早就知道庄阿七就是张翔，知道，那你为什么不早说呢？他偷换灵芝谋杀父王，这是真的，连他自己都俯首认罪了。是你故意隐瞒他身份是不是？身份又有何差别？他弑君大罪，罪该万死，这跟他的面目无关。他选择了仙仙，因此你怀恨在心是不是？哥哥，判他死刑的人是你。难道说，哥哥知道他是张翔，就不会判他死刑？我不知道。哼，王法如山，谁也不能动摇。哥哥，你杀了张翔，判得对，杀得好啊！我杀死了张翔，我怎么跟谁先解释？我杀死了张翔，我又怎么对得起仙仙？哥哥，张翔一死，仙仙姑娘就会死心塌地地跟着你，应该高兴才是啊。不，我不想这样得到仙仙。如果仙仙姑娘知道是你杀了阿翔，她会如何？她会恨死我的。所以了，这件事情哥哥一定要严守秘密才行。严守秘密？知道这件事情的只有雅雅和乌龙龟。雅雅她不会说话。乌龙龟可是个多话的人哦。你想怎么做？他和张翔情同手足，和仙仙更是心连心。哥哥想想看，如果他见到仙仙，会不会告诉他实情？什么？那个时候，仙仙姑娘还会喜欢哥哥吗？不，这件事不能告诉仙仙，绝对不能让她知道。所以，这件事情就交给我来办好了。你想怎么做？你不能伤害乌龙龟。我是这么残忍的人吗？阿翔，前些日子你去了什么地方，做了什么？算了，既然你不想说，那我就不问喽。仙仙，反正啊，以后我们就可以长相厮守，我又何必多问呢？仙仙，你为什么那么傻，跟我到这里来了？因为我不能违背我在圣泉之前所立下的誓言。
欣欣，你真是太傻了。不，我一点也不傻，我是太聪明了，所以我才可以找到你啊。但是你这样牺牲了自己生命啊。难道你忘了我们的誓言吗？天地作证，我们同生死共患难。如果我留你一个人在这儿，那我岂能独活呢？芊芊，现在在这里只有我跟你相依为命。在这里没有人认识我们不是更好吗？至少法王不会再追查我们。是啊，从此以后我们可以过着平静的日子了。真是冤家路窄啊，没想到我们在地狱中也会相逢啊。放开他！阿翔呢？王子驾到！老臣参见殿下。法王你好忙啊。你在施法？不错。对于尸体施法用意何在？那是为了圣上的安康。此事与皇上安康有何关联？圣上之病已历数月，虽有千年灵芝可救治，但也只能治标而不能治本。其根本的原因就是在于皇上受了邪术之害。邪术？所以老臣欲将此事做成僵尸。僵尸？到时候老身将皇上身中之邪咒转移到僵尸的身上来，皇上就可康复。那僵尸？僵尸本是死物，栽种邪咒也无大碍，到时候再将僵尸烧毁就没事了。这太残忍了。殿下，舍以死尸而救治圣上，这不叫残忍，是大忠大孝。他是张翔啊。死人什么都不是。把邪咒转移到我身上来。殿下，我已经杀死张翔，我不能再让他尸骨无存。不行。为什么不行？一旦邪咒转移，殿下便要像圣上一样重病不起。我不怕。你不怕我怕。我身子不用你管。我不能不管。你不要忘了，我是君，你是臣。你不是君，你是懦夫。你敢骂我？殿下，让开！你敢打我？一个没有担当、脑筋糊涂的人就是该打。打我？欺君犯上，我先斩了你！殿下，法王他……不要你管！斩了我，我也要打，也要骂。你是个胆小鬼！我舍己救父，连死都不怕，连邪咒都怕，我怎么会是胆小鬼？你不负责任，就是胆小。责任？什么责任不敢负？想当国家的重责大人，你乃一国主君，一旦圣上不测，国家便由你来管理。你逞一时之勇，牺牲自己，到时候国家大乱，苍生受苦，你对得起皇上吗？你肩负皇上付托，肩负全民的期盼，仍然如此血气方刚、草率行事，分明对自己责任毫不关心。你不是懦夫是什么？我不是懦夫，我只想留阿翔一个全尸罢了。妇人之仁，
这一生救皇上乃是天下之人，你懂不懂？我，如果你不想救自己父亲，老臣便可收手。这，但是你身为人子，目睹父亲重病而不救，试问殿下孝道何在？老臣顶撞殿下，罪该万死，老臣静候殿下降罪。法王，请救皇上。阿翔，阿翔，阿翔，你究竟在哪里？殿下，您没有将阿翔的尸体好好安葬吗？殿下，你答应我的。哎呀呀！法王说，如果这样尸体做法，可救皇上。放屁！放屁！放屁！法王的话，你也相信了？法王对皇室忠心耿耿，阿翔哥死后还不得安宁，尸体还要变成法王的工具。殿下，你忍心吗？乌龙贵，对不起，请你原谅我。丫丫，我们走。乌龙贵，难道你真的不肯原谅我吗？除非殿下立刻下去将阿翔好好安葬。启禀陛下，皇上病情有变。什么？皇上好像中了邪咒，精神异常，手舞足蹈。乌龙贵，你听见没有？法王说皇上中了邪咒，你知道。丫丫，我们走。凶，跟你一样。他很凶。
他还打旋风雷电吗？有，打得跟狗一样。哎呀，他还会打人。这个老巫婆有点变态。他会凶，表示他中气十足。他会打人，表示他精力旺盛。阿冷，你不老，你一点都没有老。阿郎，你不老，你没有老。都疯了！皇上，滚开啊！皇上，滚开！不要拦我！皇上，哥哥，父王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啊？父皇中了妖术。中了妖术？那我们要怎么办啊？我们去找法兰，走。有法王炼尸辟邪，只有法王才有这个本事。阿翔，我对不起你，我不仅判了你死刑，而且连你的尸体也保不住。九泉之下，我有何颜面见你？哥哥在想什么？我在想阿翔。哼，他死了之后还有点用处，总算是将功赎罪，哥哥又何必难过呢？天大的罪恶，死刑之后要一了百了。可是他死了之后还要变成行尸走肉供人驱使，这还不算，法王还要将父皇的邪咒移转到他身上，他还要遭受邪咒的折磨，这是他的荣幸。玲珑，你也曾经爱过他，难道你一点感情也没有吗？背叛我的人，我要他死后也不得安宁。你，殿下，乌龙归他，乌龙归他。乌龙归，乌龙归，你怎么了？乌龙归，殿下，我服了毒药。毒药，贾六，快请太医。是。乌龙归。你撑着点，你中什么毒啊？什么毒药？只有我知道。一个时辰，如果不服解药，就会毒发身亡。解药？什么解药？你告诉我，快告诉我啊！解药，就是阿翔。啊？什么？殿下。请殿下指示法王立刻降旨，保全阿香尸体。乌龙贵，你殿下如果你不肯，乌龙贵便不服解药，一个时辰以后毒发身亡，我就可以追随阿香去。乌龙贵，你真傻。你殿下原谅我，用这种方法来威胁你。乌龙龟，解药在哪里？告诉我，快告诉我！解药不在我身上。如果殿下再拖延下去，就算到时候有解药，
也来不及了。乌龙贵，你这是何苦吗你？殿下，在你眼中，他只是一具没意义的尸体，但是在我眼中，他就是阿翔，我的好兄弟啊！我眼睁睁看着阿翔被杀，眼睁睁地看着他。360道啊！我这算是什么兄弟？我想阿翔到死，一定也不会瞑目的。他是一个最讲义气的兄弟，但是我就在他面前看着他送死，而且还幸灾乐祸。我不是人，我不是人呐！乌龙贵，你不要再说了。我们谁也没想到，阿翔会变成那个样子吗？但是现在我知道了，我要保住阿翔，我要保住阿翔。我打不过法王，救不出阿翔的尸体，所以我只有来这边求殿下。乌龙贵，我不是跟你说过，法王炼尸是为了救皇上啊？拿我的尸体去炼呐！等我毒发身亡，请殿下将我的尸首交给法王，交给法王去炼，把我变成僵尸，把皇上的邪术转移给我。什么？乌龙贵，乌龙贵，殿下。我求求殿下，我求求殿下，将阿翔的尸体带回灵山，好好安葬，不要让任何人污蔑他的尸体，侮辱他的人格。乌龙贵，乌龙贵，殿下，我求求你，救救阿翔，救救阿翔，阿翔！这个会动哎，好，离远点吧。住手！殿下，殿下，殿下，接着做吧，接着炼尸。哎呀，你不能去，你不能过去啊！带走了。啊，对，走啊，不要走！住手！叫你住手，听见没有？殿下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我把张霞带走。殿下，殿下，老臣天明就可炼成，炼尸非同而进，此刻终止，前功尽弃。血光雷电，是，将尸首交给卧龙龟。啊，殿下，住口！殿下，我要阿翔长眠在灵山上，是因为他在天之灵。可是本王这里深感不听，胆敢违旨抗令者。斩！殿下，法王，我的话你不会不听吧？老臣遵旨。把你带到什么地方去了？上天为什么这么不公平？我们在阳间的时候不能在一起，如今到了阴间，要与我们分离。
这老巫婆，她究竟在干什么？后再见望乡台。望乡台筑成了望乡台，法后才能看见你呀。以他的武功可以移山倒海，一天之内就可以建成望乡台。望乡台不是一砖一石垒成的，而是以诚意建成的。诚意，每次只能运一块石头，不能施用法术飞行，也不能用车拖拉，只能步行运行啊。师妹，你太傻，你太傻。我有什么好看的？你为什么要受这个罪呢？师妹，阿翔，你终于回来，你终于回到琉璃洞。阿翔，欣欣不在，您就多睡一会儿吧。要是欣欣回来，看到阿翔现在这个样子，他一定会很伤心。
这个洞口被老巫婆用魔法封住，可见阿祥一定在里面。陪着我看着那海龟水中游，慢慢地趴在沙滩上数着浪花一朵朵。你不要害怕，你不会寂寞，我会一直陪在你的左右，让你乐悠悠。日子一天一天过，我们会慢慢长大，我不管你懂不懂我在唱什么，我知道有一天啊你一定会爱上我，因为我觉得我真的很不错。时光匆匆匆匆流走，夜夜夜不回头，美女变成老太婆，哎呦奶奶奶奶糟老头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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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一起手牵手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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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数着浪花一朵朵。